听别人的故事，学自己的道理，让我们一起成为更好的人。朋友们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要给大家分享这样一个故事。婚后1个月，老公每晚10点，趁我睡着准时离开卧室，直到昨晚保姆房间传来异响，好奇偷看，眼前一幕让我目瞪口呆。新婚第1天，老公家的保姆就让我大开眼界。我早就说让你把她肚子搞大，这样就不用彩礼钱了，你怎么不听呢？我气急，还好老公是个明事理的，狠狠斥责了保姆一顿。本以为只是个小插曲，可直到我无意间撞见老公和保姆抱在一起，我才知道他们到底有多令人恶心。今天是我和老公离婚新婚后的第1天，由于婚房还在装修，所以我就搬到了离婚家里暂住。对此，公公没什么意见，小姑子李颖更是非常欢迎我。倒是他家的保姆田翠娥似乎不太愿意，多一个人，我又得多干一份活。我刚把行李放好，就听见田翠娥在低声嘀咕着什么。刚想凑过去和她打声招呼，田翠娥却突然转身，将手中的拖把往前一送，湿漉漉的拖把精准地缠起了我的左脚。我失去平衡，险些摔倒，还好黎辉眼疾手快，拉了我一把。田姨，这是我和你见的第1面，我没得罪过你吧？为什么要针对我？田翠娥白了我一眼，我在好好干活呢，是你突然过来妨碍到我了。好好个小年轻，怎么还恶人先告状呢？田姨，我这脚可还没动呢，您这拖把就过来了，怎么就成了我恶人先告状？好了好了，大家各退一步，咱们还要在这住上一段时间呢。田姨，小爽他脾气暴，说话直，你别介意。小爽你也是，田姨就是刀子嘴豆腐心，时间长了你就知道他的好了。见我们之间的气氛越来越紧张，黎辉紧忙站出来打圆场。行，黎辉，我给你这个面子，但是有下次的话，我可就不会这么好说话了。我深吸了一口气，想着这毕竟是第1天住进来，这么吵起来也不好，只能强压下内心的愤怒，回房换了双袜子。田翠娥没吭声，只是恨恨瞪了我一眼，又低头继续干活。晚饭是黎辉亲手下厨，为了庆祝我们新婚，他特意做了一大桌子菜。饭桌上，黎辉不停地给我夹菜，李颖也一个劲儿和我搭话。只有田翠娥，虽然她没说什么，却拉着一张脸，一双眼睛不住地往我身上贴。小辉呀，如今你这都结婚了，让你媳妇做饭就是了。你们男人就应该让女人伺候着，你做饭像什么话？这是点我呢？什么年代了，还搞女人就应该伺候男人这套？田姨，看不出来呀，你这都200多岁了，可真能活。自从我们开始交往，一直都是黎辉下厨的。我知道你年纪大了，当保姆当惯了，那也不能把你们清朝人的这套理论搬到我们年轻人身上，不是吗？我说话直，您别介意啊。一番话下来，田翠娥的脸直接僵住了，而李颖则悄悄对我竖了个大拇指。真是辛苦李颖了，天天和这种人住在一块。饭桌上的气氛僵了一瞬，公公全程保持着沉默，只是一个劲儿地往李颖碗中夹菜。黎辉被夹在我和田翠娥中间，只能尴尬地挤出笑容。上了年纪的人到底是脸皮厚，田翠娥很快恢复过来，她若无其事地继续吃饭，开口问起我们新房装修的进度。聊着聊着，突然就聊到了彩礼。哎呦，现在的年轻女孩呀，个个都拜金，
没彩礼都不愿意结婚了，哪像我们那时候，给点吃的就能娶着个媳妇。小辉呀，我早就说让你把她肚子搞大，这样就不用彩礼钱了。你不听，现在好了，花这么多钱，娶回来个什么玩意？田翠娥放下饭碗，用那满是油光的嘴啐了一口。我的火立刻就上来了，一把放下筷子，起身指着田翠娥道：“你什么意思？田姨，你怎么能这么想？小爽的父母把养了这么多年的女儿嫁给我，我给彩礼是应该的。您能别拿你们老家那套封建理论说话吗？你只是我们家的保姆，就算你救过我爸的命，你也不能对着我家的事指手画脚吧？”让我没想到的是，黎辉似乎比我还要生气，他指着田翠娥，一通输出下来，嗓子都哑了。行了，都少说两句，田姐，以后你要是再说这种话，那我就辞退你。公公咳了几声，脸色也不是太好看。李颖白了田翠娥一眼，跑到我身边来，挽住我的手臂：“嫂子别气，这老阿姨就不是个好东西，要不是她对我爸有恩，我早就赶她出去了。待会儿你去我房间，咱们一起玩游戏。”心中的怒火随着几人的举动逐渐散去，该骂的黎辉都替我骂完了，我也不想再和这种人多费口舌，干脆顺着李颖的意思去了他的房间。从始至终，田翠娥都没再开过口。真没想到，田翠娥居然能说出这种话来，明明她自己也有女儿。李颖拉着我在床边坐下，一边翻她的游戏机，一边对我抱怨起田翠娥。从她口中，我了解到了田翠娥平时的行为到底有多恶劣。她是个典型的重男轻女的人，因为和公公是老乡，所以就雇佣了她做保姆。早些年时，她虽然嫌弃李颖是女孩，但态度也还算好。但自从几年前她救了公公一命后，就仗着自己救命恩人的身份，对家里的事指手画脚，更是对着李颖恶语相向，言语间处处透露着瞧不起她的意思。要不是我，你爸早就煤气中毒死了。李颖每次想要发火，都被田翠娥用这句话硬生生压了下来。直到公公发话，田翠娥才稍微收敛。可一看我来，她又开始各种作妖。田翠娥和我哥关系最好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我哥是她生的呢。讲到这，李颖连忙拉住我的手撒娇道：“嫂子，我哥要是帮着他说话，你可千万不能信。他眼里的田翠娥可是好得不得了，每次我被那老太婆阴阳怪气，他都不帮我。现在咱们俩可得统一战线。”安抚好李颖后，我回了房间。黎辉已经歇下，见我进门，他立刻堆出讨好的笑，将我拉到了怀中。“小爽，田姨她，你妹妹都和我说了，你也不用帮她说话，她对我态度如何，只要不是瞎子都能看出来。再有下次，那我就花你的钱搬出去住。”话被我打断，黎辉没有丝毫不悦，只是堆着笑，不住地点头答应。虽然搬来的第一天就遇到了这样糟心的事，但好在黎辉还算拎得清，这也让我的内心稍微舒坦了些。第二天起床时，田翠娥已经出门了。我掀起锅盖，发现锅中只剩下1人份的早餐。公公起得早，李颖也因为要去上班而吃完了早饭，只剩下我和黎辉还没吃。这么看，田翠娥这是没给我留早饭呢。我丝毫没有生气，而是一把将还在赖床的黎辉踹了起来。当他看见锅里的早饭时，脸色也是微微一僵。“小爽，我出去给你买吧。”“行啊，
我要海参粥、龙虾包，记得只买我自己那份的。毕竟你的田姨可是特意只给你留了早饭，你不吃怎么对得起她？”黎辉挤出一丝笑容，苦兮兮道：“小爽，等回头我一定好好和田姨说，她这样做确实是过分了。”我没理他，自顾自就去了卫生间洗漱。黎辉刚出门没一会儿，田翠娥就回来了。她一进门就直奔厨房，掀开锅盖往里面瞧，见锅里的东西没少，她才放下心来，哼着小曲从我身边经过：“小辉呀，多大人了还赖床，快起来吃饭。”田翠娥伸长了脖子，冲着我们的卧室喊道。见没人应，她干脆直接进了房间，片刻后才出来。“小辉呢？”没找到人。田翠娥像看仇人般看着我，活像是我把她变没了一样。“她呀，帮我买早餐去了。”我低头端详着自己的美甲，连正眼都没瞧过她。“你这么大个人了，还要老公给你买早餐，也不害臊？”一听这话，田翠娥立刻就不乐意了，她拔高了嗓门，吼得我耳朵一阵阵发麻。我不怒反笑道：“我叫我老公去买早餐有什么好害臊的？倒是你，知道的你是保姆，不知道的还以为你是他妈呢。你谁呀敢对我指手画脚？”田翠娥刚要张嘴继续骂，就听见门锁被拧开的声音。她眼珠一转，当即一屁股坐在地上，开始拿手抹泪。“哎呦，我命苦啊！我就关心下小辉，你这媳妇就对我恶语相向，这又怎么了？”黎辉拎着早饭，脸上写满了无奈。“小辉，你可得为我做主啊！我在你家干了这么多年活，没有功劳也有苦劳，你这媳妇一来就欺负我，哎呦，我的命怎么这么苦啊！”黎辉把手里的早饭递给我，急忙脱了鞋来搀扶田翠娥。“田姨，有什么话起来再说，地上凉。”黎辉，他觉得我不配吃你家饭呢。我反驳几句，他就这样了。你要是个明事理的，就应该知道怎么做，不然我现在就搬出去。我撂下一句话，直接拎着早饭回了卧室。看到卧室里的情景后，我眉头一皱。只见床上的被子被整个掀开，这一看就是田翠娥干的。可我记得黎辉被我拽起来时，还特意将掀起的被子放了回去。也就是说，在以为黎辉还在床上的情况，田翠娥就直接掀了被子，根本就不在乎黎辉是否穿了衣服。这样没边界感的举动让我心里一阵不舒服。且不说她只是个保姆，就算是黎辉的亲妈这样做，我也是万般不乐意的。这田翠娥可真是把黎辉当成亲儿子了。等我慢悠悠吃完了早饭，黎辉也哄好了田翠娥。看着他脸上的无奈神色，我不禁觉得有些好笑。想想他也挺不容易的，夹在我和田翠娥中间，两边不讨好。一边是自己的妻子，一边是自己父亲的救命恩人。对大多数人来讲，确实是个需要纠结很久的事。怎么样了？需要我搬出去吗？我冷笑着开口，看着黎辉主动收拾起空掉的餐盒。小爽，你别这样，我已经劝过田姨了，她肯定会改的。黎辉抬头，脸上的无奈之色又加深了几分。但愿他能听得进你的话。黎辉叹了口气，主动过来为我揉捏着肩膀。你就放心吧，田姨不是那么不明事理的人。我垂下眸子，想起了昨天晚上黎颖吐槽的那些事，对黎辉的这句话不置可否。黎辉低头在我脸上亲了一口，又搂住我的肩。好了，你别生气了，中午想吃什么我给你做。
他的婚假还有1天，我们早就说好了，这几天他好好陪我，等休了年假就陪我去度蜜月。我要码字了，你别闹。我推开他，翻找出我的电脑。最近新书刚刚上架，好不容易和编辑请了几天假，估摸着这会子那点存稿已经无法满足读者了。要是还不补上更新，编辑怕是又要来和我哭诉了。黎辉知道我码字时不喜欢被打扰，所以自觉闭上了嘴巴，坐在床上安静注视着我。可没过一会儿，客厅中就响起了田翠娥干活时乒乒乓乓的声音，一会儿是她干活时哼的小曲，一会儿是她大力挪动椅子的声音。见我敲键盘的手慢了下来，黎辉立刻明白，他出了房间，并轻轻关上了门。也不知道黎辉说了什么，田翠娥这次居然很快就消停了下来。午饭时，田翠娥也只是老老实实吃饭，一句话都没说。只有晚上李颖下班回家时，田翠娥才习惯性地阴阳几句。临睡前，我接到了妈妈的消息：黎辉。我戳了戳他，我家的拆迁款到了。我嘴角上扬，语气中的欣喜再也掩饰不住。黎辉脸上也泛起喜色，他翻身拥住我，那真是太好了，这以后你可就有福了。你怎么不说你也有福了呢？我笑着捅了他一下，这钱是你家的，又不是我的。说笑间，我和他来了兴致，可刚准备蒙上被子，门外突然传来一声巨响。坏了，可能是我爸不小心摔倒了。黎辉脸色一变，急忙下床去查看情况。公公早些年因为煤气中毒，虽然送医及时保住了性命，但还是留下了后遗症，半边身子有点不利索。想到这，我也下了床，想着要是出点什么事就糟了。可我出了房间一看，才发现摔倒的是田翠娥。我一下子就没了帮忙的心情，立刻就要转身回屋。小爽，你先睡吧，我去帮田姨找点膏药。黎辉扶着满脸痛苦的田翠娥，脸色不太好看。回床上后，我很快就睡着了，连黎辉什么时候回来的都不知道。只是迷迷糊糊间，我闻到了一股奇怪的味道，不是膏药味，更像是石楠花味道。我只当自己是睡迷糊了，没有多想。第二天起床时，一切如常。黎辉说田翠娥摔伤了腰部，这几天怕是不能干活了。那谁来干活？黎辉和李颖要上班，公公腿脚不好，这干活的任务自然就要落到我身上了。见我的目光落在自己身上，田翠娥立刻扶着腰哎呦哎呦地站了起来。没事，还是我干吧。我看任爽好像不太喜欢干活，虽然我这腰不太行，但干点活还是可以的。田姨，你还是歇着吧，好好养养腰，干活的是有小爽呢。说着，黎辉将目光转向我，笑道：小爽，我知道你平时不怎么干活，但现在情况特殊，你能不能先干几天活？放心，等下班回来，我一定帮你做家务。行，似乎是没想到我会爽快答应。黎辉愣了一瞬，才回应道：太好了，这几天就辛苦你了。田翠娥揉着腰，对我抛来了一个挑衅的目光。等黎辉和李颖都出门后，我不想看见田翠娥那得意的嘴脸，就回了房间准备码字。任爽，赶紧出来干活，一个女人每天还要老公伺候，可真让人开眼界。可没一会儿，田翠娥的大嗓门就在客厅响了起来，她一边骂骂咧咧，一边故意制造出噪音。见我没动静，她又把头探进卧室，
唾沫星子横飞的朝我大声嚷嚷，一天到晚就知道玩电脑，既不干活也不找班上，真不知道你有什么脸面活着。我依旧没有反应，手指在键盘上敲得飞快。你聋了吗？我跟你说话，他还想继续说什么，却被我摘耳机的动作噎住。我摘掉降噪耳机，眼神纯真。你刚才说什么呢？我没听见。家务你不用操心。我合上电脑，听见了敲门的声音。我请的钟点工已经来了。田翠娥张了张嘴，看我重新戴上耳机，只能瞪了我一眼，悻悻回了自己的房间，想给我使绊子，她还不配。送走了钟点阿姨后，我看着焕然一新的屋子，几乎不敢想象田翠娥平时干活到底是有多敷衍。临近中午时，田翠娥收拾好了，情绪又开始出来晃荡。我饿了，你赶紧去做饭。她装模作样扶着腰，一脸的得意。做饭？我斜了她一眼。我点的外卖马上到。田翠娥一听我点了外卖，眼睛瞪得老大，抬手指着我道：“你个败家娘们，点什么外卖？你以为挣钱容易呀？有点外卖的钱够做多少顿饭了？”我静静等她说完，才笑道：“天姨，虽然我花的是黎辉的钱，但也和你没什么关系。这么爱管闲事的话，您不如回农村和村头的老太太唠嗑，村里鸡毛蒜皮的小事可都等着你去断案呢。”他还要说什么，却见我又一次戴上了耳机，只好闭嘴。外卖到了后，田翠娥虽然嘴上依旧嫌弃，但吃的却比谁都香。本以为黎辉下班回来后，田翠娥会向他告状，可我没想到他居然什么都没说，只是老老实实在房间里休息。小爽，你今天用亲情卡了，我用你的钱请了钟点工，点了外卖。你也知道我不擅长做家务，万一把你家东西弄坏了就不好了。黎辉笑了笑，没再说话。半夜我迷迷糊糊醒来，发现黎辉不在身边。我眨了眨眼，稍微清醒了些。黎辉他没有起夜的习惯了。我下了床，朝着卫生间走去。就在路过田翠娥房间时，我听见里面隐隐有动静传出。你要没事吧？真是辛苦你了。我就是见不得他缠着你。尽管那声音压得极低，我还是能听出这是黎辉和田翠娥的声音。大半夜的，他们在一间屋子里鬼鬼祟祟的干嘛？我悄悄靠近了田翠娥的房间，发现房门没完全关上，敞开了一条缝隙，顺着缝隙向里看，我看见田翠娥在地上，脸朝着黎辉，脑袋似乎还在微微晃动。这样的姿势让我联想到了一种可能。我心里一惊，觉得有些反胃，或许是我看错了，毕竟现在是半夜，光线太暗。我安慰着自己，可心中还是十分不安，悄然从门口离开。我故意加重了脚步声，朝着卫生间而去。我听见田翠娥的房间里一阵响动，似乎是衣料的摩擦声。片刻后，黎辉的脚步声响起，匆匆回了卧室。回去时，黎辉已经躺下了。我压下心中的不安，装作随意地问道：“我刚才起来没看见你，你干嘛去了？”黎辉翻了个身，将后背朝向我：“没什么，就是突然腿疼，去田姨那找药了。”腿疼什么？腿疼需要田翠娥用那种姿势跪在你面前，难道是在上药不成？我默默闭上了眼睛，只觉得心凉了半截。他身上几乎没有药味，我不知道自己是怎么睡着的。早上醒来时，黎辉已经去上班了。
小辉他公司有急事，一个女人连自己老公的行程都不知道，真好笑。去问田翠娥，只得到了这样的回答，她的语气果然很奇怪。之前我就觉得田翠娥对黎辉是不是太好了些，可也只是以为他是把黎辉当作亲生儿子看待，可结合昨天晚上看到的画面，不禁让我怀疑起他们之间的关系。田翠娥对我的态度不像是恶婆婆，对儿媳更像是情敌。黎辉和田翠娥藏得比我想象中还要深，我暗中观察了1个星期，也没察觉到什么异样，这让我怀疑自己是不是想多了。然而李颖给我发来的消息证实了我的猜测没错。嫂子，我哥和田翠娥好像不对劲，那天我领导有事，我们临时放假，田翠娥以为我不在家，我看见她和我哥抱在一块了，不是那种母子的抱，是那种特别暧昧的，似乎是怕我不信，她又强调了好几遍。我装出震惊的样子，反复和李颖确认了几次。这样的事当然不能在家里说，所以我约李颖去了 KTV， 人多混杂且噪音很大，适合谈这种事。包厢中昏暗的灯光遮盖住了我苍白的脸色，李颖握着我的手，无声安慰着我。当时有拍下来，李颖咬着下唇，表情说不出是失望还是愤恨。我真没想到我哥他居然是这种人。怒火从心中蔓延开来，我死死咬住唇，才没让自己当场爆发出来。我去找他们算账，我刚想走，手臂却被李颖拉住。嫂子，你别急，咱们现在证据不足，就算撕破脸，他们也不会受到多大惩罚。而且他们后续肯定还会有别的动作，咱们现在撕破脸可太吃亏了。在李颖的劝说下，我逐渐冷静下来。黎辉不是你哥吗？你为什么不帮他，要来帮我？之前我就能看出来，黎辉和李颖的关系其实不太好，可我没想到在这样的大事上，李颖居然还愿意帮我。李颖叹了口气，悠悠道：田翠娥重男轻女，一直不喜欢我。我哥虽然表面上对我还行，但他骨子里其实和田翠娥是一样的，要是他俩真搞在一起了，我最后肯定没有好下场。说着，他挽住我的手臂，还不如现在和你一起把他们搞垮，免得以后我还要受他们的气。我摸了摸他的头，没有说话。一个计划在我心里悄然生成。黎辉知道我的脾气，如果他和田翠娥暴露，我一定忍不住，所以他现在自信满满，行事也越发胆大起来。我半夜醒来时经常看不见他的身影。为了不让黎辉起疑，我只好让李颖买了微型摄像头装在我的电脑上。黎辉问起时，我只说是工作需要，他在我面前一向伪装得很好，从不过问我的工作，所以并没有起疑。黎辉，我和小颖打算带着爸去医院检查身体，然后去做足疗，你要一起吗？你这几天不是正好放假？安好摄像头后，我特意挑了黎辉放假的日子，在饭桌上说起这事。黎辉脸上闪过一丝喜色，随即恢复正常。我就不去了，好不容易放假，我只想在家躺着。他摆着手，表面看不出异常。我和对面的李颖对视了一眼，皆在对方眼中看到了果然如此的神情。我原本就感觉他们之间有点太过亲密了，可怎么也没想到会是这样。出门后，公公叹了口气。他是个沉默寡言的人，即便已经和黎辉结婚，我和公公也没有多少交流。直到李颖和公公说了黎辉和田翠娥之间的事，
我才和他多说了几句话。公公一步一瘸地走着，脸上带着复杂的情绪。自从他们妈妈因为生小颖时难产去世后，黎辉一直对我和小颖不太亲近。现在我活着还好，要是哪天我走了，我的小颖被他们欺负了，该怎么办？说着说着，公公微微仰头，眼中可见点点晶莹。爸，李颖的声音有些哽咽。好了，不说这些了，咱们还是看看他们会有什么动作吧。公公擦了擦眼睛，我打开了摄像头，客厅中的画面跳了出来。今天出门前，我特意将摄像头挪到了客厅中的隐蔽之处。画面中，黎辉和田翠娥挨得极近，几乎是差一点就要亲，已经亲上了。我们三人对着这相当辣眼睛的画面齐齐皱眉，本想着吃大餐的胃口，生生被这样的情景消磨到近乎没有。小辉，这办法我可都帮你想了，到时候只要能敲定了他出轨，那咱们就能把他家的拆迁款拿到手。田翠娥吃着草莓，一脸不悦。我跟你说，你要是再和那个女人睡在一张床上，我可忍不了几天。我说呢，黎辉既然心有所属，为什么还要苦心追求？我原来是早就知道我家的房子拆迁，他们是惦记着我家的那笔钱。包厢中，我们三人沉默下来，只见黎辉将田翠娥搂在怀中，柔声说道：到时候就让你的那个侄子把任爽强了，然后我站出来说他出轨，这样的话，不仅他们家的钱都是我们的，你侄子还能娶个漂亮媳妇，一石二鸟。田翠娥和黎辉脸贴着脸，等到时候你爸死了，咱们就把李颖那个臭丫头找个人嫁了换彩礼。黎辉沉声道：他该死，要不是他，我妈怎么会死？能给我们换点彩礼是他应该做的。公公脸色沉了下来，他嘴唇动了动，好半天才发出声音：我真没想到他这么恶毒，这事是我们家对不住你，咱们报警吧。事已至此，我反而冷静了下来。他们现在只是计划还没有实施，现在报警也不能拿他们怎么样，咱们先收集证据，之后再想办法。我们回家时，家里不见丝毫异常，田翠娥正躺在沙发上看电视，见我们回来，脸上也没什么好脸色。回来了，爸的检查结果怎么样？李辉从我手中接过水果，笑着问道。面对他虚伪的嘴脸，我垂下眼皮，没去和他对视。挺好的，除了一些老年人常见的小毛病，其他一切正常。那就好。李辉主动去厨房洗好了水果，就在李莹想要去拿时，他突然伸手抢过了那颗草莓，递到了田翠娥手中。李颖瞪了黎辉一眼，干脆把整盘草莓端到手中，拉着我就去了他的房间。他当着我爸的面就这么明目张胆，那以后会什么样？我根本就不敢想。他垂着头，泄愤般往嘴里塞着草莓。我摸了摸李颖的头，我们要不要去学防身术？这样以后就算有谁欺负你，也能有反击的能力。李颖的眼睛亮了亮。第二天我就告诉黎辉，我和李颖报了瑜伽班，要每天去上课。黎辉倒是没说什么，只有田翠娥翻着白眼，满是不赞同。哎呦，上什么瑜伽课？有这钱还不如给小辉买几身新衣服。你们这些小女生一天就知道败家。或许是觉得这几天我稍微好说话了些，他就自以为能拿捏住我，说话也愈发难听。你说的有道理。黎辉，田姨一个月工资多少？黎辉愣了愣，不知道我为什么会问这个。8900，这只是个不算特别发达的小城。
我朋友家的保姆1个月6000，就算是不错的价格了。田翠娥每天在家偷懒耍滑，还好意思要8900，我觉得田姨的工资是不是太高了点？我朋友家的保姆1个月只要4000，而且人家特别勤快。田姨不是说要省钱吗？要不咱们把她的工资降点吧，就降到5000，怎么样？这个价最合适了。田翠娥瞪着我，一脸的不可置信。你个小贱蹄子，这个家还轮不到你来做主，想想我的工资，你还不配。小爽，你怎么能这么说呢？田姨对我们家有恩，我们不能恩将仇报啊。黎辉脸上写满了不赞同，我冷下脸，一把甩开了他的手。她只是个保姆，我不配在这个家做主，难道她就能对着家里的事指手画脚？没听过谁家保姆把自己当成主子，对雇主家的是颐指气使的。我本以为自己话已经说到这种地步了，黎辉会帮着田翠娥一起打我，没想到他还是拦住了想要冲上来扇我巴掌的田翠娥。我嗤笑一声，拍了拍有些褶皱的袖口，我话今天就放在这了，你田翠娥只是个外人，就算是我养的王八，都比你有资格管这个家的事。在他愤怒的吼叫声中，我提着包出了门。我是故意这么做的，为的就是激怒他们，让他们提前对我下手，不然时间一长，我怕自己忍不住先把黎辉淹了。嫂子，这样会不会有事啊？楼下李莹有些担心，田翠娥的嗓门极大，估计整栋楼都听见了。没事，我笑了笑，牵起她的手，走吧。我已经约好教练了，由于我和李颖是初学者，教练建议我们先从基础练起。教练有没有那种专门针对男性弱点的招式，一招就能让他废掉的那种？教练一听，立刻嘶了一声。我说，你这也太狠了点，到时候再给你判个防卫过当怎么办？我不在乎，比起被判防卫过当，我更不愿意被人侵犯。教练犹豫了一会儿，还是点了点头。好吧，这招就算是你们这种新手也能施展，保证有效。但是你可得悠着点，这确实是个非常实用的招式，尤其对男性十分有效。我和李颖不过练了1个星期，便已经能将假人胯间的泡沫击碎。这期间，公公为了收集到更多证据，特意增加了在楼下透气的时间。黎辉和田翠娥单独相处时说的话、做的事都被摄像头拍了下来。小爽，田一的侄子今天要过来给他送点东西，到时候你先别出门，帮着开下门来了。我不动声色地点点头，见我没起疑，黎辉这才放心下来，他又叮嘱了几句，便出门上班去了。我回到卧室，掀开了桌子上的文件夹，果然看见了黎辉说今天开会要用的资料，这样他才会突然回家，然后撞破我和田翠娥侄子的奸情。至于公公，他昨天就被黎辉哄着去泡温泉，要今天下午才能回来。田翠娥则说自己身体不舒服，早早就去了医院排队，家里只剩下我一个人。我坐在沙发上，静静凝视着爬到电视柜前伸脖张望的小龟。外面传来了一串略显急切的脚步声，随即门就被敲响了。打开门，一张略显猥琐的脸出现我面前。你好，我是田翠娥的侄子，我是来给我姑送东西的。他笑着举起手里的袋子，目光在我身上扫过，带着令我恶心的凝视意味。进来坐一会儿，我接过袋子，随手放下。男人脱了鞋，一股脚臭味逐渐弥漫开来，让我眉头皱起。我背过身，
假装是要去倒水。就在我转过身的瞬间，我感觉到对方直接朝着我扑了过来。我被他按住时，烟臭味迎面而来，熏得我几欲作呕。你可真漂亮，快点让老子好好亲亲。一边说着，他一边就俯低了身体，想来强吻我。就是现在，我眼神一厉，挣开了他的禁锢，同时一个用力，让他失去平衡，跌倒在地。随即我抬起膝盖，对着他最脆弱的部位狠狠倒下。瞬间，屋里响起了男人杀猪般的嚎叫：“你们再干！”就在这时，黎辉用钥匙开了门，房内的景象呈现在他眼前，让他准备好的台词被卡在了口中。这是怎么回事？他满脸震惊，看着捂着裆部哀嚎的男人，一时间不知道该怎么办。我冷笑一声，将桌上的资料递给黎辉。他想侵犯我，被我一下击中了要害，自作自受罢了。黎辉脸色一白，看着那份明明已经被他藏好的资料，久久没法言语。你好，我们接到报案，请问嫌疑人在哪？警察的声音唤醒了黎辉的思绪，他仓皇后退，嘴唇有些哆嗦。地上躺着的那个和站着的这个，还有一个在医院排队呢。小爽，你在说什么？我什么也没做，你为什么要报警抓我？他颤抖着声音，手中的4指几乎被捏破。黎辉，人总要为自己做过的事付出代价。我看着他，绽放出了一个灿烂的笑容。当看见我拿出证据时，黎辉就知道一切都晚了。他颓然地垂下了头，任由众人各异的目光落在自己身上。而田翠娥还没搞清楚状况，依旧在破口大骂：“任爽、黎莹，你们2个小贱蹄子，你们是不是给警察送礼了？冤枉啊！警察抓良民了，还有没有王法了？”结果出来了，他的已经丧失了基本能力。这个他指的是田翠娥的侄子。田翠娥一听到这个消息，立刻开始嚎啕大哭：“警察同志，你们看看这个女人多恶毒！这是我们老田家唯一的男丁，现在也被这个小贱人废掉了，他必须负责，他们得赔1000，不，2000万，至少2000万，不然我不可不干，这可是我们家唯一的男丁了。”警察被他的大嗓门吵得受不了，连着强调了好几次才让他安静下来。一个警察没好气道：“你搞清楚，是你侄子先要侵犯这位女士的，这位女士只是正当防卫而已。可惜他是不能和一个老泼妇讲清道理的。”只见田翠娥依旧在大喊大叫：“我不管，我侄子能看上他是他的荣幸，他敢反抗就是他的错。你们这些警察不干人事，只知道包庇罪犯，我要去告你们。”尽管田翠娥再如何闹，他们的罪名也是无法被减轻的。最终，他侄子因为强奸未遂被判处3年零5个月的有期徒刑，黎辉作为主谋被判处5年有期徒刑，并且因为他的行为涉嫌民事责任，他被判决与我离婚，净身出户，财产全部归我。而田翠娥因为是从犯，只被判处了1年零4个月的有期徒刑。至此事情结束，不管田翠娥再如何咒骂我和李颖，我们也听不到了。我将一部分钱留给了李颖，自己搬回了家里住房生客。我们依旧在上。既然男人可以仗着天生的优势的欺负女性，那女性同样可以用后天的力量去保护自己。今天的故事就分享到这里，愿你的每一天都充满阳光和欢笑，每一步都走得坚定而有力，让过去的成为美好回忆，未来的充满无限可能。
祝你幸福安康，万事如意。同时欢迎您留言、订阅、分享，我们下期再见。